观众朋友们，现在您看这是 WF 环球消防争霸赛河南新阳站万众瞩目的一场比赛，这一场男子72公斤的比赛，红方是武僧一龙，他的对手是泰国的四大天王之一消杀狂。那么消杀狂今天这个开局来看，这种挑衅的动作啊，他在泰国是和这个沙一郎啊，包括波球齐名的天王。他越是利用这种挑衅的动作，也说明他的心虚。一龙就说：“这场比赛不是我 Q 他，就他 Q 我，我就要向王哥挑战。”这可是世界级的一流选手，泰拳王。今天武僧一龙在这个擂台当中所碰到的最为强劲的对手，武僧一龙，我们在德国聊天的时候他说，我现在有些新的动作啊，像短程的边拳动作，包括这个飞膝啊，这都是我要在比赛当中要应用的一些新的技术，让对手防不胜防。尽管我练过咏春，练过上拳，对吧，这种传统拳法，但是我也想把一些现代搏击的一些技术在我以后的这个拳台上施展出来。一个前手的四个点击，后手直拳，这是一种躲闪。他不是肖拉狂，我们看他和易容的比赛当中，他打得非常的这种油滑啊，他不跟你说正面的完全那种对攻式的打法没有。你看宋一龙他的出拳完全是打空，老是打空，而我们看肖拉狂的后面的直拳动作，打拳之后马上就紧贴靠，这就是比赛一种经验。在易龙要改变一些节奏，改变一些节奏。我们看到香拉皇是用前手拳的点击，一个低扫，就是他看到我武松冲来之后就要用低扫腿，倒计时还有最后的10秒，第一回合即将结束。第一回合比赛结束，观众朋友们看到，这是我们在河南信阳的体育场为您带来的 WF 环球拳王争霸赛，武僧一龙和泰拳王消杀狂第二回合的比赛。这双方第二回合，这开局双方都拼得挺凶的啊。前肢加后肢啊，消杀狂打的。像这个泰拳手，像消杀狂的这种拳法，我们只能在搏击场上能够见到啊。现在啊，实际消杀狂在比赛里面，他采用的也就是一个前肢加后肢加低扫的动作啊，他真正残暴的那边也没有这种战术的安排啊。武僧一龙当时转身这个后蹬腿没有打中。你看现在武僧一龙扑上去之后，他
左右的这种摆拳，虽然也有拳法，但是你想真正能够重击对手不容易。现在武松一定要把自己的拳拿起来，不要把头完全露暴露在对手，这是接着摔的动作啊。但是在我们肌肉部位当中，主动摔打不允许。武松一峰的前摆拳还是有杀伤的，但后拳能够跟上最好，如果连续做拳的动作。武松一峰在这场比赛里面确实打得很硬，是一种不服输的这种精神在支撑着一龙。第二回合已经倒计时，转身后蹬打空，一个躲闪。第二回合比赛结束，第二回合比赛结束。泰拳冠军潇洒狂就双了第三回的比赛。我们看到潇洒狂的诡异的变化，也看到武松一峰的拼打，打空了对方打反击。在潇洒狂现在的他实际在第三回合打到现在来看，这我们看到他是把武松盯着，然后上勾加后直。武松要来把自己的头部护好，尽管武松一龙的抗击拉力极强，他面对，你要知道你面对的是世界泰拳王，这是潇洒狂。但是我们也看到潇洒狂的这个后手之间的力量，我们当然也看到了武松一龙抗击打能力，他就完全不服输的这种积极向上的精神，他的眼光透着一种对胜利的渴望，对挑战王者这种信心。走，因为我们也借着一个这个摔，但是后手拳没有跟上。武松一峰主要是他的摆拳前摆加后直的动作，但是他没有连续进攻的能力。但是现在潇洒狂拼了他的体能也算也没了。要知道一峰是在比赛，要用后手的支撑冲上去打。实际我们也看到潇洒狂也不是过去的潇洒狂啊，他的体能也出现了一些问题，他的拳腿的组合也不具过去那么强的这种杀伤力了，这是被一龙所干扰所破坏的啊。攻击对手要顶住，倒计时还有最后的十秒，最后的十秒。比赛结束，比赛结束。武松一龙还是敢于挑战高手，敢于面对困难，敢于不停地对自我的一种挑战。下面宣布比赛结果，这应该是这两年以来很多观众朋友们最关注的国际赛事的比赛结果。一号裁判员28-29，二号裁判员
28-29，臧大文元27-30，比赛结果蓝方胜，蓝方肖沙桃获胜。我们也看得出来，在这一局比赛上的差距，双方的实力也是难分伯仲。有请颁奖嘉宾，信阳国际茶城总经理李建军先生为肖沙桃颁。观众朋友们，现在大家看到的这是武林风在爱尔兰的首都都柏林为您带来的，这是一场男子74公斤的比赛。红方是伊隆，蓝方是戴维布朗，这是双方第一回的比赛。戴维布朗今年是30岁，那么他的职业战绩取得过4连胜，这是他第5场的职业比赛。刚才我们看到戴维布朗低微微开局啊，利用下潜的两个摆拳，那试一试这个一龙的这个金绕铁布衫的这个防守力量。你看一龙的左右的摆拳击腹动作啊，速度很快。双方实际在第一回合这种进攻的态势都是一种试探性的，都是一种试探性的。嗯，正当一龙说来吧来吧没事儿。嗯，你看一龙的前倒腿啊，低扫。现在啊，一龙不仅有他的左右的摆拳直拳，他现在更多的这个腿法的这个进攻要比以前更具有杀伤力。看看他在今天比赛里面是不是还会运用更多的一些他新学的一些技术，像一些飞膝动作啦，包括他的转身的偏拳动作啊，转身的后蹬动作啦，看在今天比赛里面能不能更加娴熟灵活的进行运用。今天这一龙的战术也是打得非常的稳健，不过多的触觉无谓的消耗体力的这些动作，打得更具有有效性。这是一龙的对手戴维布朗。我们通过双方第一回合比赛看到今天呀，一龙在第一回合即将结束的时候利用一个飞膝加个扫腿动作，这是他通过今年的苦练然后掌握的一门新的一种技术，因为他在以往的比赛里面很少运用这一门
这项技术。而且他的对手戴维布朗通过第一回合我们一看到他的这个上肢量非常的发达啊，力量很好，但是他的技术进攻的一些打法上显得有点单一，灵活性有，但是你看他在比赛里面他的扫腿动作，你包括他的全队组合运用的，我们说打得太单一了啊，不丰富，对于在比赛里面是一种表演啊，我们说就是有点花架了，你看这就是一种表演动作，你要知道这是一场比赛。Come on, folks, let's encourage them on. Get them going. And also, Blanc is still a counter player. Today, we saw that David Blanc used more of a counterattack. But his effective counterattack is not many.你看，今天戴维布朗很少利用他的前手拳，尽管他是一种反架的选手，他没有利用前手拳控制一下距离，而是通过一些移动想打反击，效果一般，效果一般。他更多在比赛里面是一种表演，因为在比赛里面是要靠实力说话，不是靠你一种表演和一种互动养赢的观众对你的喜爱，要凭实力。实际因为在比赛里面他也很谨慎这个戴维布朗的后手拳，因为在比赛里面你一看戴维布朗很少出这个必杀技，他更多的在里面，你看双方贴心近身之后近战之后，他就是一种搂抱，也没有袭击动作，打得有些消极啊，故意的想这种表演。Okay, folks, last round of the night. Let's show these lads some support. 现在观众朋友们看到，这是我们在爱尔兰的首都都柏林为您带来的是一场男子74公斤的比赛。红方是伍森·伊隆，而蓝方是戴维·布朗。通过双方前两回的比赛里面，我们看到，蓝方选手戴维·布朗在比赛中出众不多，啊，更多的是想打一个防守的反击。你看他的后手拳打完之后，就是一常规是一种搂抱，很少出动作。那么在前两回合伊隆的优势还是非常的明显的，这是双方的第三回合的比赛。你看戴维布朗就是表现通过这大范围的移动，而现在伊隆是就是往里扑在找机会，因为伊隆希望你给我硬碰硬的进行这种对抗，你这种大范围的移动不出动作的伊隆也很难下手啊，你看是吧，这现在戴维布朗就是靠这种移动。那他靠这种战术想赢得比赛是不可能的，靠移动想打反击，而伊隆不给这种机会，他漂亮一个袭击动作吧。
顶到了布朗，盖布朗的好腹部。难道盖布朗要放弃比赛吗？比赛结束了，比赛结束了。这样的话，一龙就优势过了。哦，袭击，击中了大卫布朗的这个腹部，优势获胜。比赛结果，红方胜。